账账的开箱文 2.0 今天的一分钟开箱呢，我们要开一颗黄色的牛蛋。这颗黄色的牛蛋好像已经放很久了，所以我根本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。你就来看这个被我们遗忘多年的牛蛋里面到底装什么东西。哦，有印象了，有印象了。这是一个各种不同造型的魔爱像系列，还是爱魔像啊？还是魔爱像？然后它总共有四种造型，它有分别代表事业、防小人、学业、爱情。哦，然后后面这边就会有千师一生。真心事向谁论？十八滩头说与君，世事尽从流水去，功名富贵等浮云。看起来不错啊，为什么是凶？看到抽到这个，应该代表是爱情的初音，它里面就会有一个魔爱像的头，马尾左边是初音的右边，头盖骨吗？这个就是它的四个配件，头盖骨先上去，正面怎么感觉有点像谁啊？然后装上小辫子，小辫子好难听哦，只装一边好像也蛮好看的。右边的小辫子造型上看起来是蛮特别的，如果你的爱情运想要顺顺利利的话，你就可以带这只魔爱像去庙里跪会，说不定还蛮有效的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快速开箱，这样算快吗？